信女白芷，特来恳请佛祖庇佑，庇佑家中夫君安宁欢愉。信女谨遵佛法教诲，修善积德，持戒诵经。得成比目何辞死，愿作鸳鸯不羡仙。旧囊失已莫再牵，新制荷包赠无嫌。愿此一枚君越见，换得眉间喜满颜。那几个人在做什么呀？棺木，应是在落葬吧？不见素幡，不听哭声。落葬还有官差盯着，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小段，你去探探。没大没小。行了，别哭了。你们那动作快点，手柄向麻利点。你们在此作何呀？你是什么人？快走快走！江南巡抚使狄仁杰。在此。狄大人，此处又不是乱尸岗，为何要将尸首葬于此地？回大人，城南修建过不去，于是便在此处圈了新的葬尸地。你们所葬何人？发生何事？小女阿莲遭歹人残害，含冤而死。此时大人特许，让小女下葬入土为安。特许？案件未破。回大人，案件未破。胡闹！案件未破，歹人未获，为何下葬？大人，凶手手段残忍，惨不忍睹，尸体溃烂发臭，实属怪异。属下也是失控引起百姓恐慌，于是才……怪异。开棺。刺史大人，阿莲尸首今日已处置下葬，但明光寺不远处又出现一具红衣女尸，半月内已经是第3起了。切勿声张，以免引起恐慌。查明身份，我会前去安抚死者亲属。是。前一具尸首还未勘验妥当，这又增一具，
信安县乱象没个止境啊！ 2具尸体致死伤均是脖梗断裂，除了能看到断舌、眼睛和嘴部伤口，身上再无其他伤。2位女子也并未受到奸污。大人，这已经是3起命案了。半夜前，在林中小道发现第1名死者桂娘。大概7日前，在案发地不远处的小河边，又发现了第2名死者哈莲。今日。 便发现了第3名死者胭脂，这3名死者皆是在雨天遇害。有一点比较特殊，桂娘、胭脂均是被割去了舌头，只有哈莲不但被挖去了双眼，还被缝上了嘴。第1名死者的尸首在何处？时隔半月，尸势发臭，值得先行安葬。但仵作已细细查过，登记在册。刺史大人也去看望过死者亲属。那卷宗呢？ 卷宗不见了，怎会不见？去找，去找。是。从作案手法来看，极像是报复性的杀人。3名死者身穿红衣，绝非巧合。这红衣代表着什么？他在发泄心中何样的欲望？ 吴县令，去查一查红衣的源头，看看有何异样。下令全城禁止红衣的受贩，张贴告示，告知百姓，近期莫再穿红衣出门。是。阿莲近日与何人有往来？可有异常？阿莲是个性格内向的孩子，不常与谁往来。 这个月以来，都是心不在焉，还一直做噩梦，便经常去明光寺拜拜佛，祈祈福。可曾发生何事？没有。死者已逝，节哀。谢大人。现在人心惶惶，本店红衣已经停售，大人放心。有劳了。最近死了那么多红衣，大人慢走，真是邪了门了。你看那县令大人脸色个惨白，那定是夜不能寐呀。这胭脂铺才关门了，上哪儿去买胭脂啊？就是啊。哎呦，昨日还好好的，可惜了胭脂。4位妹妹，什么胭脂啊？ 胭脂铺的胭脂啊，上好的胭脂。胭脂铺关了门，我们都没地儿买胭脂去了。为何关门呢？胭脂铺的老板娘胭脂被杀了。那她为何杀了？胭脂啊，眼高于顶，这个入不了眼，那个看不上，硬把自己熬成了老姑娘。其实啊，她性情风骚，勾搭一个又一个，谁知道这次得罪谁了？最近呀，常看她呀去明光寺。 这莫非是求姻缘去了啊？4位美女妹妹真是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啊！在这谢安城，谁人不知我们夏竹、春花、秋兰、冬菊四朵金花。佛祖啊，造孽呀！别吵了，快看，喜讯出来了！哟。 真的、啊？王忠将军回来了！听说袁将军前线杀敌，带头冲阵，把贼寇杀的是落花流水。今天一看，不光本事硬，人还生得倔。是啊，有他护着咱们，夜里都睡得踏实。不似梦遇良人，不知哪家姑娘有这份福气哦。4年前，白芝与王忠一见钟情，真是一段佳话。当
时胭脂。那个眼气呀，说是那款红衣穿在自己身上，那王忠看上的就是他呢。胭脂和王忠，哎，那王忠怎么能瞧得上他呢？对不对？只不过以后啊，变东施效颦，穿了红衣服。不过有一阵子不见白芷穿红衣服了。他一直穿红衣啊。那款红衣啊，出自镇上首富贺寻的成衣铺。哦，他是白芷的义父，为了招揽顾客，白芷可穿了好几年呢，因而得名红衣西施。你说，这王忠在家也2年了，对呀，他们俩感情这么好，怎么就没个孩子呢？哎，别是白芷不能生吧？有可能，有可能。还没说完呢，你别走啊！哈哈哈，是大美女妹妹。以后若有新的发现，请到宫廨来汇报。哈哈哈。哟，这个小东西还是个差爷呢！哎呀，差爷，你放心啊，这城里任何事情啊，都逃不过我们4朵金花的眼睛。失手下葬，卷宗丢失，你要如何破获案件？如何抓获凶手？下官知罪。老爹，红衣出自信安县首富贺寻，多家成衣店皆有在售，倒是没觉得有何不对。我还打听到，胭脂此前曾出入明光寺。大人，据仵作回忆，第一位死者贵娘同样是被掐断脖梗，身上再无其他伤痕，尸首也是在明光寺下的树丛中发现的。又是明光寺，阿莲死前也常去明光寺。便常去明光寺拜拜佛，祈祈福。明光寺在何处？可有异常？回大人，在西山腰处。此寺修建于北魏末期，现任方丈法号慧武，德高望重，精通医术，平日里治好了不少百姓的隐疾，以慈悲为怀，得百姓口口相传，不曾听闻有何异常。武县令，将3名死者半年以来的行踪整理在册交予我，探查3人是何关系，最近曾遭遇何事，不能错过一个细节。是。又要下雨了。老爹，你是担心凶手会再次犯案？我有种不好的预感，凶手不会就此罢手。如此残忍、泄愤般的杀人，他自己定是遭遇了重大的变故。在每一次杀完人之后，他会得到短暂的解脱与快感，所以他杀人的时间是有规律的。我就怕会有外在的影响，会加速他杀人的欲望。分成2队，搜查明光寺周边的树林，不要放过任何可疑之人。是。前面西山腰便是明光寺，老爹，现在已是虚正，雨大路滑，要不明天再去吧？是啊，师傅，佛门重地，凶手定不会如此大胆，敢在明光寺杀人。如此大雨，心中总有些不安。大人，宫廨有人报案，有女子失踪。大人，小女水桃有时出门，至今未归啊！大人，老丈，令女去了何处？我不知道，她没告诉我。救救我女儿啊！大人，您莫着急，莫要着急，没准儿令女去寻了好友。小女今日穿着红衣。小娃娃，分头行动吧。若有什么情况，少爷内道。好，老段，自己小心。走。
这孙茂在书房里究竟在干什么？这里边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怎么会有棋盘？夜赴长街，城池无言，风帆胶卷，字迹回旋，血痕上万，灯影相片，谁在暗处与真相交旋？爱生于雨，恨起于谈，一念成我万劫自缠。有人是我只于此岸，日光过烈与随人言。一念若退万世几案，可这世道谁来作典？若真相冷若霜月，我眼前上，任它刺破满目虚意。每句也曾付诸人心，多少人亲手至今，却换作命运。相遇虽已先天，光与影并肩旋，山飞绝山而未尽然，不过人心一念之偏。若解开谜